大概你最多喝多少两？最多喝八斤。你七十瓶啤酒啊？全国哪个地儿喝酒最厉害？山东最牛逼，挑战全国各地喝酒的，随时等你们来战。大家好，我是户外斌，今天来到山东临沂的沂南青驼大集上。听说呀，这边有一个喝早酒的早酒摊，好多人呢都好早晨喝点早酒，而且好多人酒量很大，咱们带大家去感受一下。大哥，这一盆吃完了，这个牛杂吃完了。哦，三个大哥啊，吃了一盆，这是多少钱的？50块钱的。五十块钱啊，还喝了这个早酒啊，喝多少了，大哥？第四杯了，这得一斤来酒呢。哎，咱差一杯。您最多的时候喝过多少，大哥？一斤半。那你这个酒量在山东能排上吗？排不上啊。您见过最多的有喝多少的？最多得喝3斤。三斤也不少了啊。他喝完之后脸红吗，大哥？脸不红。不红。耽误干活吗？不耽误干活。我的天，那这是酒神呢，属于是啊。三斤还没事。这个大哥也喝不少。也得一斤多。大哥你最多喝多少了？最多喝八斤。八斤。哇塞，你这个八斤的量挺厉害的。我漏酒，我淌汗。淌汗，哎呀，我这一看，大哥这就冒汗了啊。八斤酒啊，是喝高度的还是喝低度的？高度低度都行啊。都行，都能喝八斤。哎，那您这个酒量能排上号了吗？在山东？排不上。今天喝多少了？今天这边喝了斤啊。这边喝，你喝多少？我喝六碗。他喝六碗了，我喝一斤半了。大哥，你感觉全国哪个地儿喝酒最厉害？山东最牛逼啊，随时来战啊。大哥，你感觉呢？哪里是最厉害？山东说第二，我感觉没有人敢说第一。挑战全国各地喝酒的，随时等你们来战。大哥，为啥山东没啥名酒呢？因为这个酒吧。山东的酒它就出不了山东，所以说你们外地人不知道山东有什么名酒，都让我们自己人喝了，所以说你们知不道有什么名酒。大哥，你这是一碗多少钱的牛杂汤？八块啊。您这一杯早酒能喝上了吗？三碗不够。啊，你这个酒量可以啊。一天喝六回。那您最多的时候一顿喝过多少了？我一顿喝过2瓶。两瓶啊，喝完之后醉了吗？不醉啊，这公斤不倒啊。哎，比你那个能喝的，你知道的有喝多少的？有，坐这里。啊，坐这里。我这里。大哥，你最多的时候能喝多少？我也就是跟他差不多吧，反正。啊，二斤。哎呀，聊聊啊。你大哥喝一瓶半。啊，我大哥喝一瓶半啊，这个酒啊。哎呀。啊。厉害啊！看那个瓶，这个瓶。喝一瓶半。太厉害了，哥啊。一碗牛杂，一瓶半，44度的酒，配料啊，水、食用酒精、高粱、小麦，食用香精，这个还是很敢说的啊，这个挺好啊。这个是多少钱一瓶，大哥？200多块钱，反正2块钱一碗。啊，2块钱一碗，那就是能到5碗。哎。啊，那10块钱一瓶。哎呀，又一口啊。有没有比你喝的更多的？咱这边，我跟喝啤酒的喝是70瓶啤酒。啊，从也是从这还是从哪？就是从这喝。也是喝这个牛杂汤。啊，那厉害啊！哎，还这个70瓶啤酒，你叫咱装都没你来装。啊，我的天，那厉害，那得把老板摊上啤酒都给喝没了啊！不是，老板没这了，没办法了，这有现缺给他。给他去拿的啊，上超市又给去拿的。对，上超市先拿的啊。他要是要喝点白酒，要掺一下，可能就多了，是吧？掺的话很难说了，是吧？白酒和啤酒掺就醉，容易醉。大爷，这一碗牛杂汤是多少钱的？
十二了。十二啊，十二一碗啊，你也来一杯这个早酒啊。这一杯能喝上了吗？一杯不够。不够。哦，那您这个酒量可以啊。能喝多少了这早晨？喝两半就不行了。二两四两半斤，是吧？哦，您这个酒量确实是很厉害。那最多的时候，那还得多呀。最多喝过多少的呀？最多也不能喝太多，最多什么也就喝七不两都。七不两，嗯，确实不错。今年多大年纪了，大爷？六十了。六十啊，喝完七八两，耽误干活吗？耽误干活行了。啊，对，不能耽误干活啊。